像一个妈妈骑机车载3个囡仔，脚趾片挨一个，其他2个伫这个脚踏所在放一个洗衫篮，就甲2个囡仔放伫个内底。这个妈妈甲过路的民众讲，翁婿出车祸，囡仔无钱通食饭，拜托大家，互因几百块啊，通来食一顿饱。有民众不忍心，马上就互因钱咯。也毋过社会局讲，这一家口5个人，每个月领补助，这个16000块。翁婿目前是健康有头路，经济虽然毋是介好，但是要袂假爱做乞食的地步。一个负责人骑乌托派，头前挨一个囡仔，脚踏板有放一个篮，篮底有徛2个囡仔。这个负责人就安尼载囡仔伫街路四界拍走，网友看到了，翕相抛上网络。未少人替这个3个囡仔真烦恼，也有人讲捌伫仁武基丁三明区看到这母仔囝死的人，希望讲社会局会使赶紧甲伊斗相共。妈妈用洗衣篮载着3个小孩到处跟路人借钱。那目前这孩子们都已经就是安顿好了，然后也安排入住旅馆。那至于目前现在孩子的状况是没有身体的立即危险。议员黄捷嘛伫关心，社会局表示讲已经联络到这位负责人，确定这3个囡仔安全无问题。初步了解，这个负责人厝内毋是真好过，也毋过囡仔老爸有头路，未来会继续辅导甲关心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